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汽车养护节目撸车师兄的读评论时间，来自于用户一连串数字的老哥的这位问题。撸车师兄你好，咨询一下，行车的时候后备箱老是咯吱咯吱的异响，感觉是哪儿松动了，是怎么回事？但是又找不着响声出在哪儿。想请你支支招，谢谢。开车的时候后备箱响啊，其实首先啊，我觉得你应该先是看看你的后备箱里面是不是有东西没有放稳，或者后备箱那个盖子没关好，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就是如果都没有问题的话，那么把尾门打开，然后这个时候你会看见在尾门的两侧左右的两边会有两个黑色的一个可以拧动的一个橡胶柱，这个橡胶柱呢就是尾门限位器，你可以把这个尾门限位器逆时针把它拧出来一点，然后尾门关上的时候，这个限位器就会正好顶住你的门框，然后这个尾门它就不会松动的响了。因为很多时候是这个限位器没有被拧出来，所以它太短了，它没有顶住门框，然后导致你那个尾门的锁扣和这个门框之间磕，然后再导致它发生异响。然后第三点呢，就是后备箱的锁扣或者说尾灯的螺丝出现了松动，那么在路上有颠簸的时候，它就会磕着响。然后第四点呢，就是后备箱一般是放备胎的地方，然后如果那个备胎的固定螺母或者螺丝松动了，那么备胎也会在颠簸的时候导致在后备箱里面磕着响。然后第五点呢，就是后座的座椅或者内饰板的卡扣出现了松动和老化，因为这些部位的固定其实都是由卡扣来固定到车身上的。如果这些卡扣老化了，那么在颠簸的时候，整个汽车的后面也会显得非常的散，就像装着一车货一样。那么这位老哥可以赶紧去检查一下你后面的这些什么卡扣啊、螺丝啊这些地方。来自于网友不将就514的问题，你好，我的车是奇瑞瑞虎8 1.6T 的发动机，今天打开机油盖看了一下，发现上面有好多乳白色的东西。车子上下班每天就开10几分钟而已，这对发动机有影响吗？机油尺的下面是正常的。首先这种情况就叫做机油乳化。一般情况下出现机油乳化是发动机的钢垫产生了裂痕，也就是俗称的呲了，然后导致发动机内部的防冻液和机油混合在一起，然后就形成了机油乳化。但是这位老哥说他的这个机油尺下面是没有乳化情况发生的，那么就说明一点什么呢？说明只有盖子上有乳化，但是机油并没有乳化，所以可以肯定是钢垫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那么这种情况下，为什么只有机油盖子上会有乳化的情况呢？这点其实非常好理解，就是大家都知道发动机在运转的时候温度非常高嘛，并且在运转的时候还会有一部分废气通过这个活塞环的间隙进入到发动机最下面的曲轴箱里面，然后当发动机停车的时候，这个下面的废气因为是很热嘛，所以它会不停的上升，然后上升到哪儿？上升到这个发动机最上面的气门室盖上。气门室盖也就是上面有安装的那个机油盖嘛。这个时候室外的温度如果太低，特别是冬天的时候，那么这个盖子凉了就会比较快，但是这个废气里面呢，当然也会含有一定量的水分子，那么就会和这个比较凉的盖子碰到一起之后，就会凝结成细小的水滴，然后这些水滴就会和气门室盖上面的，或者说和那个机油盖上面的这些少许的机油混合在一起，那么就会成为我们所看到的乳白色的所谓的机油乳化的情况发生。这种情况当然在冬天是比较常见的，并且据说之前的一些很多国产车采用的老的30的发动机，其实很多时候都会有这个机油盖出现乳化的情况，这也是发动机设计的一个失误导致的。所以这位老哥其实完全不用担心，正常情况而已，只需要自己定期清理一下就行。来自于网友孝为德之本百善孝为先的这位网友的问题，尾气白烟大还有刺鼻的味道是什么原因啊？这个问题我实在是太熟悉了，因为我的老吉普也有相同的问题。我们都知道车子冒蓝烟是发动机烧机油了，那么冒白烟味道还很刺鼻是为什么呢？其实如果是车子刚启动的时候出现这种情况呢，是由于汽油燃烧不充分，并且3元催化器没有到达它的工作温度而导致的。因为燃烧室内的汽油如果没有被完全燃烧，就随着废气一起排出来之后，遇到外界低温的空气
气就会形成白烟，这其实就是物理里面简单的液化现象。这种情况冬季非常的常见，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等到你发动机的水温上来之后，汽油被充分燃烧，然后三元催化器也到达了它的工作温度之后呢，这个白烟基本上就会消失了。但是如果这个时候白烟不消失，反而还越来越大的话，那么你就可能考虑到是另外一种问题，就是你发动机的活塞环可能已经磨损过度了。这个时候就会有少量的机油通过活塞环进入到缸内，然后参与燃烧。当然，少量的机油是不会形成很浓烈的那种蓝色的尾气的。所以这位老哥，我觉得你应该先注意的去检查一下你的发动机的机油尺和机油的量有没有减少。如果减少的话，那么很有可能就是你的活塞环磨损了，或者说你的气门油封出现了问题我之前在番外篇的节目里面也聊过，并且出现这种情况的车子呢，如果确定了是机油不停的在减少的话，那么就很有可能就是烧机油的情况。那么这种情况下对发动机，特别是对三元催化器是非常不好的，因为这些没有被充分燃烧的汽油随着废气一起排出的时候，就很有可能会堵塞你的三元催化器，然后会导致你的尾气味道特别难闻，然后特别是很容易导致年检不过关。所以其实我建议大家每隔5000公里可以使用一瓶撸车三元净，它不仅能够帮你去疏通可能会被堵塞的三元催化器，还能稳定发动机的燃烧，让那些本来会被不充分燃烧的汽油充分的燃烧。特别是在年检之前用2瓶，还能帮你提高年审的通过率。以上就是今天读评论的几个问题，如果你还有更多关于汽车维修保养甚至改装方面的问题，欢迎在节目下方留言评论和大家一起讨论，我也会尽量的去回答大家的这些问题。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